大家好呀，我们又去大湾区玩啦。这次去的是惠州小径湾。可能很多人不知道小径湾在哪里，其实呢，就是当年很出名的碧桂园十里银滩项目所在地。那这里除了碧桂园的项目呢，还有一片很大的华润的住宅商业项目。那我们这次下榻的呢，就是其中的酒店小径湾爱美酒店。我们一共住了2晚，总共的价钱是4500人民币。我们这次订的是一个 SPA 套餐，包含了双人 SPA、早餐、单车骑行，还有水果香槟欢迎礼、免费咖啡券等等，基本上把你在酒店的行程安排得满满当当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会从交通、酒店设施、酒店餐饮还有周边配套等角度给大家来一个全方面的测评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是从香港出发，坐高铁大概1个钟到达惠阳站。酒店附近是有2个高铁站的，会分别是惠阳站和惠东南站。这2个站距离酒店距离都差不多，车程都是20到30分钟。我们这次还特别搞笑啊，坐到了一班卧铺转座位的列车，我还是头一次见。分上下铺，这个是33、35，这个是 A、B、4，这个下铺啊，很上。从惠阳站打车到酒店大概需要50到60块人民币。我们这里用的是打车软件，车站有一个专门的网约车等车区。搞错位置了，那网约车上车点还是要继续往前走。哎呀，只有5秒啦，4秒啦！哎呀，天哪，天哪！哎呀，从惠阳站打车到酒店大概30分钟，这里出了小径湾收费站就快到了。总结一下，我觉得交通就打3.5分吧。从香港或者深圳出发，大概1个半钟到达目的地，算是比较快的。不过呢，中途需要转乘汽车，而且酒店周边交通也不是太方便，基本就是在酒店附近步行活动，所以便利程度呢要打小小折扣。这一进来是一个大堂，好漂亮哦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到达酒店了。哇，这个感觉实在太棒了。我这个大堂还是相当的漂亮。来了之后还没有 check in 就忍不住的就是想在这边拍。大堂和咖啡厅是融为一体的，超大的落地玻璃把天、海、山景引入，在这里坐一坐真是相当的惬意啊。大堂还是镂空的，所以能看到太阳哦。这会儿天气刚刚好。酒店的特色就是所有客房都朝海，所以楼道就设置在了另一侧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它是露天的，所以夏天比较热。看这里，我们还遇到了一个小可爱。蝴蝶保护色。这是什么蝴蝶？大家知道吗？但我怕我靠近它就飞了。这样拉近一下，哇，好漂亮！它看不出来，它其实头部那点是蓝色。哇，这蝴蝶好漂亮，说实话。走吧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对。啊？
这个说是已经给我们升级的房间了，我们先看看怎么样。我已经感受到里面的空调了，说实话。哇！哇，还有一个效果哦！你看，还有一个效果哦。它这边每间房都是有阳台的，而且你看这个阳台多大！哎，我们这个房间其实景色相当好，还能看到这个艾美酒店的标在这个海滩上面。你这边有一个可以躺的这个床。哇，这个怎么没有一个自动的开门服务啊？搞错了，重来。这样子。好了，可以出去了。哎，你看这个酒。可以躺在这儿，不过现在温度还是有点热，现在大概是中午最热的时候吧，有点热。哎，这个是酒店下面一个海滩，对，哎，那边其实是公共海滩，这边其实都是公共海滩，它酒店好像没有私人的海滩。啊，我看到商业街了嘛，不就这儿吗？一会儿我们可以下去吃饭。看这个就是几乎所有，不是几乎，就是所有房间都是有这个海景的。然后看一下房间内部吧，就我们应该这也是标准房来的。床，然后这边有一个休息的地方，有一个躺椅，还有一个这样子的，也是蛮舒服的椅子。桌子就只有这么一个小桌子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这种步入式的衣柜，下面有鞋啊什么的，保险箱。接下来这边就是浴室了。哎，我这手机频闪真是好严重。这干湿分离的淋浴，对。然后这边是洗手间。因为我们这个是 SPA 套餐嘛，所以送了香氛和沐浴球。酒店的浴缸我也很喜欢，很大很舒服。接下来看一下酒店的游泳池吧，毫不夸张地说，这是酒店里我最满意的设施。无边泳池和一望无际的海平面连为一体。可惜海水不够了。沙滩椅半浸入水中，躺在上面不会湿身，但又能感受水的凉意。炎炎夏日属我最爽。泳池还可以直达沙滩，相当的便利。酒店前方的沙滩人比较少。哎，我们可以把东西搁这儿吗？还贴心的准备了桌椅，可以摆放物品。要是在另一侧的话，就得花钱租椅子了。小径湾的沙滩算是干净而且细致的，不过海水就是特别的浑浊，里面沙子特别多，根本没法游泳。对啊，不能游。这边很多私营的水上项目，我们并没有尝试。除了室外游泳池，酒店还配备了室内游泳池。
接下来到了我们这个套餐的重头戏了。套餐里包含2人45分钟全身按摩，有精油的，也有瑞典式的。由于我们是2人嘛，就安排了双人房间。它这个按摩的房间也是非常的宽敞，还配备了淋浴，不愧是星级酒店的 SPA。他们家的这个好舒服呀，特别的软，所以脸上去不会硌得慌，特别的舒服。是准备了茶水，一个小杯子，哎呀，还挺精致的。哎呀，观众先喝。由于我们住2晚，订的是同一个套餐，所以第2天还有一次按摩。这次我们就选了足底按摩。综合2次按摩体验来讲，我是很满意的，不仅设施好，人员也是很专业的。酒店的2楼还有一些免费或者付费的娱乐设施，比如桌球呀，还有一些电玩。总的来讲，酒店设施我会给4.5分。从酒店房间、全海景的配置、超大的浴缸到设计用心的酒店大堂、游泳池，我都觉得无可挑剔。扣的这0.5分是因为酒店有些区域没有冷气，有点热。哇，好想喝椰子哦。接下来看一看酒店餐厅吧。我们的房费里包含了早餐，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吃了一顿烧烤晚餐。先来看自助早餐，这里就是坐在一起睡。哇，看它那馍多酥脆呀！艾美酒店的早餐是偏中式的，有一些特色，比如说这边还有陕西的肉夹馍。够了，谢谢。当然少不了传统的煎蛋区域，它这个蛋是煎的非常的标准，不过好像少了一些特色在里面。这边还有茶叶蛋，蛋的种类还蛮丰富的，这边就有3种不同形式的蛋。这边是有一些中式的炒菜。然后这边呢是有一个面吧，它的这个汤底应该是牛肉汤底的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些牛丸啊这些的，看起来比较浓郁的一碗面。然后小料的选择是特别丰盛的，除了常见的这些葱呀。酱油啊，然后香菜呀，它有很多这种拌料，不过大部分都是辣的。这什么呀？粽子。奶包，奶黄包，剩一个奶黄包，土豆竟然还有啊，这些都没了。哎啊，还有，哎，这怎么这么矮呀？红薯，哎，山药，我要山药。
这儿有一大盆的手工包子，应该是他们家的特色，来一个尝一尝。西餐区域就比较简单了，有鸡肉肠、培根，还有一些土豆呀，这个番茄豆子呀，这些都是比较常见的。哎，有酸奶啊！水果的选择呢就不是很丰富，可能都是应季的一些水果。拿够了食物呢，我们就找了一个外面的比较清静的地方开吃啦。最期待的肯定是陕西肉夹馍了，它的这个饼皮是特别的酥脆的，相当的好吃。红包子，下面怎么是绿色的？这里面这是哪一种菜哦？菜馅儿的，那吃还是蛮好吃的。那同一个区域呢，晚上除了自助餐厅，还有一个烧烤餐厅。那自助餐厅是统一的定价，我记得好像是不到300块钱一位吧。然后外面这个区域的烧烤呢，就是单点的。你看它这个炉子还真的是炭火烧的，感觉配置相当不错。我们来看一下菜单吧。肉串大概就20-30块钱一串，海鲜呢就是贵一些了，有的可能要60-70一只，选择不是很多。后面还有一些饮料呀、啤酒呀。这是餐厅的服务人员给我们拿的小菜，我感觉就是自助餐它里面配的凉菜吧。这里面这个番茄是梅子浸番茄，这个相当好吃。哎呀，等了挺长一段时间的这个肉才上来，说明真的是慢慢烤的。我们这边是点了猪、羊、鸡四种肉，然后这个呢是一个牛筋，烤的牛筋串儿，在镜头面前又丢人了。它是稍微有点辣的。然后这个牛筋呢，就是嚼起来有点费劲，可能我不是很喜欢吃牛筋的这种口感吧，味道还是可以的。接下来这个呢就比较有意思，它是大肠，但是这个猪大肠呢，它有几块中间是搁了腌制过的腊八蒜，不知道有没有朋友吃过这个腊八蒜啊？就是酸酸的。然后正好呢是给这个猪大肠解一下腻。那这个我觉得呢，就是配着腊八蒜的部分非常好吃，不明白为什么不是每一串都配一个腊八蒜。接下来呢是一个羊肉串，看它的这个羊肉还是蛮大力的，而且是就是瘦肉和肥肉部分是相间的串在一起的。它的这个羊呢，其实稍微有一点膻味儿。最后这一个呢是日式的照烧鸡肉，这个应该是最好接受的了，鸡肉烤的也比较嫩，照烧汁吃起来就是甜甜的，这个还是不错的。我们还点了一些海鲜，这俩虾其实特别不太行，就不多说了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很有特色的，厨师说是他自创的，这个特别好吃。一是北极贝比较鲜吧，二是说它配的那个青酱也是特别的清口。然后接下来呢就是传统的烧烤项目，蒜蓉烤扇贝。然后它这个扇贝是没有加粉丝的，如果加粉丝了可能就更好了。扇贝肉还是挺大的。然后呢就是烤生蚝，你看它这个生蚝个头还是蛮大的，选的都不错，也是正常发挥。
这个没有什么蔬菜的选项啊，就点了一个这个烤这个是什么来着？我给忘了。然后最后结账大概是300多这样子。然后晚上回到房间呢，就还看到有给我们这个欢迎的香槟酒，哎，这个酒不太好喝。然后还有一个欢迎的甜品，这个甜品感觉就应该是他楼下的咖啡厅拿上来的吧，设计还是挺别致的。这怎么是软的？不好吃。这个怎么是黏黏的？不好吃。我们这个套餐里还送了2张咖啡券，就是在大堂里的咖啡吧兑换。免费的咖啡，为什么是这种带走的杯子呀？那我想再去买个那个冰激凌。咖啡它给拉花，这一杯还挺大的，我再去买个冰激凌吧。这是什么？开心果、椰子，那边还有个椰子啊，那个是椰子。配咖啡就可以要个甜一点的。要多少斤？28。那是挺好吃的。好吃，明天可以再吃一个。吃还行。咖啡冰淇淋哦。酒店的餐饮我给4分吧，中式早餐出品还不错，肉夹馍和手工包子特别好吃。烧烤餐厅特色大于味道。在室外吹着海风吃还挺有意思的，附送的酒和甜品就比较一般，所以扣1分。如果在酒店吃腻了的话，酒店附近还有一条商业街，我们来看一下那儿有什么好吃的。吃什么？这瑞幸咖啡肯定不能当午饭吃。哇，你觉得这个地方有必要搞个这个书店吗？还有个书店啊，有无聊了可以来看书啊。这有个玩的啊，哎，这是谁呀？这是谁？这谁呀？这长得像蛇一样。这是吃什么的？鸡包。我觉得你看它这物价还挺贵的，它就是故意卖给你们游客。吃的好像都是这种，就小吃啊啥的，对吧？哎，甘草水果，这一会儿来看一下。那个潮汕牛肉果条，海边应该有酒吧吧？沙滩吧，我们写的，是不是特别像？好像你就跟去到那个普吉岛，我们上次那个巴东海滩不也是这样？但那个比这个要长太多了。这个海边的商业街我还是有点失望的，我还以为会有酒吧什么的呢。晚上见到排队最多的就是木屋烧烤了，说明这个是这儿最好吃的餐厅了。我们刚到的第一天中午就在这个街区里找了一家江南菜吃了一下。这边的天气也是阴晴不定，我们刚坐下就吹好大的风，桌子都要被掀起来了。哇，是不是要下雨了呀？这就是有点桂花，然后但它这个藕是用那种红，很红啊，然后里面是有一些糯米的，糯米还是甜的。这叫杭州酱鸭，我从来没吃过。
不知道好吃不好吃。咸我，这下饭的，对，就藤椒鸡，因为我觉得这一个肉不够，然后这辣的不刺激食欲嘛，就它这应该就可能白灼，然后就是浇上这料吧，尝尝，有点辣，小心点。还可以，还挺好吃的呢。还有这个菜绿的应该，但它这个就没给去掉这个根，没有好好洗，算了，我自己吐了吧。后来我们第2天才知道，商业区再往前走个2-3分钟就到了华润的原售楼处。沙盘竟然还保留在了这里。他还说售罄，他好意思说售罄啊？这真的好意思说售罄啊？因为这个楼盘就在我们酒店的旁边，其实我们一眼就可以猜穿这个楼盘具体的入住率到底有多少。这么看下去，其实就20%左右。好，我们来这个售楼处不是为了看房啊，是里面有一个粤式餐厅，是酒店大厨推荐的。这是捞汁花甲，我刚刚好多人点，所以我没点。多少钱？78块钱1斤。它这东西肯定不便宜。这就是大家搁酱油，它主要酱油就行，然后。刚吃2个肉就算正常，不算那种特别肥的。我估计主要是它还是得辣的那个下饭吃。这叫了一份炒的水冻芥菜，就是用蒜蓉炒的，这个就做的也挺好吃的，特别的脆。叫了半份鱼头上来，闻着还是挺辣的，它这还是小辣。我们这个吃辣垃圾现在有些不安。然后它还配了一份这个面，是可以拌着这个鱼汤吃的，你可以试一下。这个一勺下去还是挺容易切断的。炒的大菜，但好像那上面没有，就是被这辣油什么浸到的，其实不太辣，而且这个鱼感觉还挺新鲜的，整个特别的嫩，这鱼还不错，真的不错，闻着是挺辣的，但我刚才吃了2口，觉得还可以，大概一会儿后劲上来会更辣一些。先就放我碗里，不要在那里面太辣。上它这汁儿就能，但我不敢盛。对扁了。哇，这个看起来好香哎！天呐，还有鱼，要小心这里面有小刺儿哦。吃鱼的时候可不能乱说话。那一勺一点都不辣，可以再搁一勺。啥玩意儿？可以再搁一勺，主要是不够咸。吃完晚饭在海边散散步，吹着海风还是挺舒服的。明天还有自行车的活动，今天就早点睡了。后来发现我们这个其实是，有一个这个骑行卡是包含在酒店的这个套餐里面的，
然后它实际上是不限次数的，每天早上7点到晚上7点都可以随意用，所以如果用的次数多的话，这个还是蛮值的，但反正都包含在我们房间里，也无所谓了。为什么酒店会包含骑车的活动呢？因为酒店右手有一条叫乌头山绿道，最远可以骑到黄金海岸。它这边有一个只能骑自行车的绿道是，然后大概可能一个就平时车道那么宽吧，然后会有人骑车，然后还有人在这边遛弯。它这个道应该是能一直骑到，就大概骑到那边吧，就大概可能来回骑车半个钟吧。哇，这会儿风超级大，然后这个远远的有个桥，有点烟雾缭绕的感觉，好像是水墨画一样。这边就这个海风特别的强，能听到吗？上面要上坡了，我已经没有力气上了。我没有力气了，死掉头了。站到入口处也有一个租车处，而且价格比酒店便宜很多。酒店刚才有人问，好像是100块钱1小时，然后就是我们这种车。然后它这边是有这种什么休闲车，也有这个运动一点的，应该是30块钱单人，40块钱1小时双人。所以如果没有买酒店套餐的朋友，可以直接来这边租。周边配套我给3.5分，我很喜欢骑行绿道，给不喜欢海上运动的我们提供了额外的户外选择，但商业街的配套让人失望，餐厅选择不多。最后你问我这4、5千花的值不值？我觉得还是值的。双人 SPA 一次就要700、800了，这样算下来一晚的房费就是1500左右，还是大海景包早餐的。我们去的时候是旺季，如果淡季的话会再便宜一些。如果你问我会不会再来了，也不会了，毕竟周边配套太少了，来一次就玩够全部了。最后让我们来看一下惠州小金湾的房子卖多少钱。